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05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Xiaoyue呀。今天又是我休息的时候了，但是今天呢，我也不休息，因为接了一个那种不拍嘛，就是做那种不免的模特，然后拍那种复古的婚纱照。然后我已经到楼下了，现在准备上去化妆了，就涂了个口红。到了，就是这个工作室的月亮。到了 ，Hello， 看这个环境好漂亮。我都没来过这边。这个墙上的海报。准备要化妆了，因为今天我就涂了个口红。现在已经化好了，你们觉得这一套好不好看？这个项链和耳坠好有富态感。卷头发，这个造型有没有像礼仪？现在卷的特别少，有点感觉没见过，看起来少。好像很假，反正每次一过来，然后蓝色背景一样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拍的差不多了，准备要换衣服了。大家要看成片的话，要等，要过一段时间。现在换了这个衣服，还是挺重的，就是。换好衣服，准备带大家参观一下它这里面的场景。它这里分的是一楼和二楼。今天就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姐姐的工作室嘛，因为我是她后面的模特。然后你看这里的位置，这个就是复古的，可以穿那种旗袍呀，复古婚纱在这里拍照。这边这个氛围是不是很甜？这间屋子呢，就是机能辣妹风，看这里面就可以穿那种比较小性感的那种短裤短裙呀，然后穿那种小吊带之类的，然后拿这个枪就拍那种性感风的，是不是非常的有那种氛围感？这里面喜欢拍酷酷小性感的小姐姐可以来这里拍哦。然后出来的这个位置就是这种带旅游风的，穿一件那种这种小浴袍，然后戴个墨镜，在这里呢看个报纸，是非常有度假的感觉，就一种模拟嘛，在家也能旅游的那种感觉，就这种感觉。然后它这个位置，然后就是在万象汇马路洲，然后那些高楼大厦就有点那种大城市的感觉。小姐姐，这里还有第二楼，二楼呢也有几个场景。大家看一下，在这里是拍什么的？这里可以拍旗袍，也可以拍那种复古风的那种场景，就非常有那种70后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个环境，你看那个喇叭，然后这个位置就非常适合拍复古风。然后过来的话，这里有一个汉服，喜欢汉服小姐姐的可以穿一条绝美的汉服，在这里弹这个古筝哈。我进去试一下，我这个衣服太合适，穿一身绝美的汉服在这里拍几张美美哒的照片，是不是非常的有氛围感？
搞笑的。当当，这个位置呢就是和服的场景，穿一条和服坐在这里是非常的有氛围感。我没穿和服啊，然后在这里摆拍嘛，这里假装喝茶呀什么的，非常有感觉。穿上和服更有感觉哦。我觉得它这里的布景挺好看的，就非常有那种氛围感。看它这里的布，它这里的和服也是红色的，其实我也想穿，我下次有机会再来拍。然后这里是小姐姐说这里是这里是异域风情的，就是穿那种什么呀，波西米亚风啊，或者是茉莉公主啊，对，茉莉公主呀，那种小裙裙在这里任意摆拍，是非常非常有那种异域风情的味道。这里它，我觉得它布景和布都挺好看的，每个空间它都利用得好好的，就每个空间的氛围感都打造得非常强。这里也是日式的一个场景，日式居酒屋的感觉，然后这里就非常适合打卡，看看那种感觉。我觉得小姐姐她这里的每一个场地都运用得很好，每个位置她用的那个风格都不一样。就泸州啊，就泸州周边的小姐姐喜欢拍照的也可以过来体验一下，我觉得它这个自拍馆真的很独特。这一个屋子你看，就是充满着一种国潮风，这里就可以穿那种改良旗袍在这里拍摆拍呀，这些然后敲鼓呀，这些任意摆拍那种姿势，觉得这里真的很有氛围感。看这里面它贴的这种背景，看到没有，假的冰糖葫芦。及时行动，然后戴个墨镜。小姐姐这里她的衣服还是挺多的，让大家去看一下。小姐姐这里的衣服近100套服装，看什么风格的都有。她这里是价格的话，就是好像是多少钱一个小时啊？69一个小时。69一个小时还是非常的便宜的，然后有很多衣服任自己挑。然后近10个场景，所以就这里的衣服和场景在一个小时之内花69块钱，真的可以这里面尽情的拍拍拍。如果泸州还有周边的朋友们喜欢拍照，就可以过来一起拍照哟。最好是带上一个自己的好姐妹或者是男朋友，带上自己的一个小姐妹或自己的男朋友，会拍照的吧。工作室就给大家在这里，我真的没有收他一分钱广告费啊，我就是处于就抖音上刷到他，然后他给我免费拍这个复古婚纱照嘛，觉得他这里还比较独特。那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朋友们，下期见。